大家好，欢迎收睇 Toys Walker。等咗好耐，终于可以为大家介绍呢一个来自呢个 Visual DVX 系列嘅 Iron Man Mark V。Mark V 可以话喺 Iron Man 入边比较特别嘅型号。当 Tony 喺赛车场上受到呢个丧鞭袭击嘅时候咧，佢踩上公时机变身呢一幕咧，相信好多 fans 都无限 loop 咗好多次噶啦。而今次 DVX 嘅系列表现如何呢？我哋而家即刻睇下啦。第一层就是本体和这个八对的手型，而下一层就是地台火翼和这个公事劫的。而 Mark V 在众多 Iron Man 型号里面是比较多这个机械细节和纹理的，而今次 DLX 系列都将这个特点是做了出来，而且是加上了渗线的。你看到很多不同的精细部分经过渗线和多重的涂装工艺，重现电影里面的形象的。跟住一齐睇下配件嘅部分啦，一共有八对嘅手型，其中两对咧系可以插呢个火焰二 fat 嘅。重点当然系呢一个做工非常精细嘅公事劫啦，佢嘅纹理啦同埋一个上色咧系非常之精致嘅。咁玩之前咧记得要装电喎，就装喺头部啦，同埋呢一个心口嘅部分嘅，都系两粒 AG1 嘅。而装心口灯要将呢个上半身拎开，然之后揿心口个掣。跟住到可动嘅部分啦，头部左右转，向台上台下，侧颈肩部肩胛可以拎起，抬手90度接手，手部嘅水平转，胸部咧两个胸甲可以拎落嚟咧，可以增加呢一个贴胸嘅幅度嘅。咁腰转啦，弯腰，腰嘅侧转。大髀可以掹落嚟，增加可动，将呢个大髀夹拉高，咁可以抬腿到90，接脚，脚嘅水平转，脚腕嘅贴地，大髀擘开，大髀前后嘅可动幅度，背翼可以打开四块嘅，可以见到精密嘅内构。接咗落嚟，我哋就睇下 Mark V 嘅战斗英姿啦。好啦，好快咁就睇完今次 Visual 嘅 DLX Mark V 啦。嚟紧下只出货好可能就系呢个 Mark VI 啦，仲有呢个 Mark IV 都嚟紧嘅。咁所以咧，等荷花埋齐人嘅话咧，咁你快啲就储齐佢哋啦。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， 欢迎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。我系 Toys Walker， 我哋下次开箱再见，拜拜。